金缕衣。劝君莫惜金缕衣，劝君惜取少年时。花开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空折枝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劝你不要太注重追求功名利禄，要珍惜少年时期最好的时光。花开可以折取的时候，就要尽管去折，不要等到花谢时只折了空枝。再读一遍，金缕衣。劝君莫惜金缕衣，劝君惜取少年时。花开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空折枝。